把鸡腿肉切成小块，肥的不要，来一点面粉，加入一些调味料，盐、胡椒粉、拌匀，拌均匀后，然后把鸡肉放到面粉里面，再一次拌匀，让鸡肉粘上面粉。然后我撒上了一些红薯粉粒，这个红薯粉放在上面一点点，然后炸的时候更脆。每一块鸡肉都捏上了面粉跟那个红薯粉，放在一边待用。准备好了青豆、芹菜、青瓜，还有这个红辣椒、蒜蓉酱、小红葱。这个炸锅子里面倒入玉米油，油加热了以后，把鸡块放入油锅里开始炸了。鸡肉炸到两面金黄就可以出锅了。把炸好的鸡肉再下油锅炸一下，这样子炸出来的鸡肉更脆。锅子里面放一些油，
放入姜跟蒜头，翻炒，把红辣椒干放进去，我加了几粒那个发椒，炒香。加一些花生米，翻炒几下，好香哦，闻到那个蒜蓉的味道。现在可以把那个小红葱也放进去炒几下，然后把那个青豆啊、芹菜、青瓜全部倒入锅里面翻炒起来，放些盐，放点胡椒粉，翻炒，好香哦！放一些厨房调味料。翻炒几下，哇，太香了！来点酱油，沿着锅边放几滴酱油，再翻炒起来。哇哦，现在可以把炸好的鸡块倒入锅里面一起翻炒几下，好入味啊！那个盐酥鸡是因为加了那个面粉跟红薯粉，所以特别脆啊！炒好了，现在可以出锅了，色香味俱全，闻着这个香味啊，辣味。等不及要吃了，太香了。哇哦，太喜欢这道菜了，美味，好吃。